郑乃馨，又称人类音效库，擅长在直播时给自己配音，给后期音效工作减轻了很多负担，因此后期剪辑师对他特别喜欢，见面时很开心的音效。某种东西出场的音效，汉堡包音效，汉堡包，OK。蜡笔小新音效，很开心，很开心。段迪音效，突然放屁的音效，自拍时的可爱音效，放烟花音效，亲吻音效，坏人出场时的音效，大乔出场音效，感到惊讶的音效。郑乃馨为当代配音音效工作做出了很大贡献，我建议给他颁发一个人类音效大师奖，你们认为呢？请在弹幕中告诉我。